GQ TV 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宋纪言。纪言喜欢什么样的男生呢？其实我可以来帮男生上一堂课了，因为真的好多啊。从不管是从吃东西，还有穿着啊、打扮啊，跟一些环境卫生的观念，我觉得都还蛮重要的。像是呢，其实纪言还蛮在意男生怎么穿衣服的，尤其是怎么搭配鞋子，因为我喜欢男生看起来非常干净，然后很清爽，不要太多累赘。因为有些男生很喜欢怎么讲混搭，现在大家不都很喜欢混搭吗？想说我想要多穿一点啊，可是有时候混搭起来会觉得你的身材比例也有点怪，然后这样好像又不太对。我觉得其实男生就是还要走一个舒服简单的路线会比较重要。其实也很在意男生的脸部的整洁，还有手的整洁，因为我觉得男生真的指甲，说指甲保持干净，因为纪言真的有看到这种就是指甲里面很多污垢的，我是有点小害怕。然后头发呢，我觉得男生头发很短，所以要天天洗，因为我有看过那种穿黑衬衫，然后肩膀上有很多白白的屑屑，我觉得那是非常不雅观的。所以给男生一个建议，就是头发跟指甲要保持干净哦，然后衣服尽量穿得清爽舒服，但是颜色上面可以多一点鲜艳的感觉，不要穿得太老气，因为要符合自己的年纪嘛，也不要过于穿得太成熟，就刚刚好就好了。我觉得男生要有智慧，因为我喜欢比我聪明的。其实应该女生都是喜欢比自己聪明的，就可以教自己很多东西的男生，或者是有目标的。我觉得男生一定要有目标，就算没有梦想，但是要有个目标，不要每天好像我问他你想要以后想要做什么，他都会回答不知道哎，你觉得呢？还反问我。我觉得男生其实要给自己设定一个目标，然后觉得什么年纪该做什么样的事。重点是我觉得他们的态度。我觉得男生要有礼貌是最好的，因为我很不喜欢，我就有碰过一些男生，就是可能脾气很坏，我不喜欢脾气太坏的，我喜欢那种对人大家都非常有礼貌，然后很和善很亲切。我觉得就是要非常有礼貌，态度要好，然后保持干净清洁。我觉得这个男生真是一级棒。有这种男生吗？可以介绍给纪言我，谢谢。